家好，我是苏活，欢迎回到我的频道。我已经很多年没有在 PC 上打过游戏了，并且之前用 iMac 和 MacBook 上的薄膜键盘很久，已经基本习惯了短程的键盘。选弯接键盘时，看到很多博主晒的桌面，一水的机械键盘，所以我就在网上搜索机械键盘，忽然看到这样的描述：完美适配 Mac 系统，火爆油管。于是就下单了今天的视频主角 Kcon K3。K3 采用84键位布局，键盘正面是轻薄铝合金，底部有两段式支撑角，便于调节键盘角度。顶部有一个系统切换按键，同时支持 Windows、Mac、安卓和 iOS。另外一个是蓝牙有线切换键，中间是 Type-C 充电接口和充电指示灯。按键是 ABS 材质，表面磨砂类肤触感。我已经用了将近1个月了，感觉不太容易打油。我尤其看重的是键盘上方的一排功能按键。都和 MacBook 一模一样，也是我入手这款键盘的原因之一了。K3 采用的是加达龙的矮轴，矮轴能给我的腕部减轻不少压力，并且因为我不玩游戏，只用来办公，所以选的是茶轴。另外还有红轴、青轴可选，我们可以听一下这个茶轴的按键声音。我选的是白色背光板，可以切换17种灯光效果。键盘右上方有灯光切换按键，也可以 FN 组合灯光切换按键开关键盘灯。它另外还有 RGB 版本，彩色的跑马灯，太炫，不适合办公。随盒附赠有拔键器、Windows 替换键帽，还有2个 ESC 和灯光切换键的替换键帽。数字123加 FN 按键可以切换3台蓝牙设备。键盘整体简约轻薄，最厚的地方只有22毫米，重量480克左右。完全可以装包里外出，如果装包里怕压的话，可以盖上送的防尘盖，虽然防尘盖很垃圾。现在市面上可选的机械键盘太多了，选择纠结中的我这次因为适配 Mac 的键盘布局和简约的外观，还有畅销国外这3个因素，快速下单了 K3。因为我知道我买东西都是要先研究个10天半个月的，太浪费时间了。毕竟有那时间，我们造福社会、造福人类不好吗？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，喜欢的朋友可以关注、订阅，还有长按赞。我们下期视频。